啊，我们在天上坡，在这个弯曲悖谬的时代，我们有很多的挣扎。我们看到了疫情还在蔓延，我们也在经了那么长的时间，也开始厌倦，也对于这个很多不理解的情况，我们在心里面开始埋怨。我们不知道在这个时候。当怎么样来到神的话语中，从圣灵的带领中，能够抓住了你，能够跨越各样的挑战，在新的一年，我们的教会一起再迈进新的一步，迈出新的一步，那是要把福音更好的传出去。我们在祷告，奉主基督耶稣的名求，阿门。我们今天的思考一个题目，就是旷野子民的埋怨。我们在那个教会里面，这个国语的查啊，这个传记的查经正在查考这个出埃及记，在粤语的传记的查经。是民数记，那么这两本书都非常重要，而且我建议大家一两个合起来啊，来一起来读的时候，你会更清楚，更有得着。今天的经文记载在这个民数记，我来先给大家读一读。当下全会众大声宣扬。那夜，百姓都哭号。以色列众人向摩西、亚伦发怨言，全会众对他们说：“巴不得我们早死在埃及地，或是死在这旷野。耶和华为什么把我们领到那地，使我们倒在刀下了？我们的妻子和孩子必被掠夺。”掳掠，我们回埃及去，岂不好吗？众人彼此说：“我们不如立一个首领，回埃及去吧。”摩西、亚伦就俯伏在以色列全会众的面前，窥探地的人中，念的孩子约书亚和耶夫尼的儿子加勒。撕裂衣服，对以色列全会众说：“我们所窥探经过之地是极美之地。耶和华若喜悦我们，就必将我们领进那地，把地赐给我们。那地乃是牛奶与蜜之地。但你们不可背叛耶和华，也不可怕那地的居民。”因为他们是我们的食物，并且因定他们的已经离开他们，有耶和华与我们同在，不要怕他们。但全会众说拿石头打死他们二人。忽然耶和华的荣光在会幕中向以色列众人显现。耶和华对摩西说：“这百姓。”藐视我要到几时了？我在他们中间行了这一切神迹，他们还不信我要到几时了？我要用瘟疫击杀他们，使他们不得承受那地，叫你的后裔成为大国，比他们强盛。读这个经文非常扎心。以色列人为什么这样来埋怨，这样发出怨言，这样背叛耶和华？他们问题最大的是，神的旨意很明确，要把他们从埃及为奴的地带出来，带到牛奶与蜜之地，但是他们却是要。
另立一个领带领的，他们要回到埃及去，他要反对去埃及，他们反对去牛奶与蜜之地，这是一个很大的错误，很大的罪。我们经常说，我们说神是拯救的神，神比我们从为奴的地带出来，却没有想到以色列民居然是绝对的，而且那样的狂妄的反对神这个计划，反对神的作为。他们要回埃及去。你看这样的一种埋怨，这一种对神的背叛，你很难想象那个争斗是何等的激烈，但是他们却犯了极大的罪。在旷野漂流40年，埋怨神，就是一代人暴毙在旷野，不能入迦南。他们那种狂妄的做法，你会看到神忍耐，神饶恕，神不断的从神迹一直去带领他，明明确确的带领他，他们却是那样狂妄的反对他神，神最后只能够是用啊，也是用的瘟疫来击杀他们。我们在难处的时候，我们在困难，在那个好像黑暗的日子里面，我们常常就会这样说：神啊，你到底想干什么？你显明你的旨意吧。我们真的想要神好像清清楚楚的告诉我，你在这样的情况上面，你到底要我们干什么？你自己要做什么？其实埋怨就源于失望，那是对谁失望呢？是对上帝的失望。你说以色列人不明白神的心意吗？清楚啊，因为神已经告诉他，我要救你们出来，而且要进入迦南美地，而且要他们立约，要他们成为圣洁的爱神的子民，一个圣洁的国度。然而他们却明知这个旨意，却不断的埋怨，甚至是反对去埃及。他说如经文里面所记的那样啊，我们宁愿死在这个旷野，以死相迫相逼啊。他们还好像很有道理，还留恋的过去在埃及的生活，他们宁愿回去，那种是什么的生活？那是奴隶的生活。他们有没有做什么东西呢？没有，不作为满足。他们也反对管教，因为他们怕，他们不需要神对他们的管教。正如这个神拣选了摩西，摩西曾经也看过两个希伯来人在争斗的时候，他说：你为什么打你的同族的人呢？这是个善言的劝告。他们怎么回答呢？谁立你做我们的首领和审判官呢？他们拒绝，他们不需要，他们宁愿这个黑白不分，也在这个无耻的生活，而不需要有明确的劝告。400年在埃及过这个被奴役的生活，这种奴役的生活，他们被逼迫，被压迫，而这400年他们怎么看待的呢？我们看看经文里面出埃及记3:16-17是这么说的：你去招聚以色列长老，对他们说，耶和华你们祖宗的神，就是亚阿伯拉罕的神、以撒的神、雅各的神，向我显现，说我实在眷顾了你们，
我也看见埃及人怎样待你们，我也说要将你们从埃及的困苦中领出来，往迦南人、夏人、阿摩利人、比利时人、西摩人、耶布斯人的地去，就是到牛奶与蜜之地。你看这里面，在经文里面，你读出埃及记的时候，反反复复的在说到阿伯拉罕的神、以撒的神、雅各的神，不是一次，不是两次、三次、四次，不是多少次，每一次谈到都说到阿伯拉罕的神、以撒的神、雅各的神。因为阿伯拉罕的神提到的时候，他知道这是神有立约、有应许的；以撒的神，神的应许既熟的；雅各的神，他的应许是不落空的。他们一直来，他们的列祖就是这样告诉他们的。但是这四百年，这个沉默的四百年，我们真的不感兴趣去探讨到底这四百年的奴隶生活是什么回事。但是这四百年里面，却看到希伯来人这个奴隶是何等的失望的四百年呢、啊？阿伯拉罕的神、以撒的神、雅各的神，不是不断的应许子孙如星如沙为大国，要进入牛奶与蜜的迦南美地。但是他们知道那个地方是什么呢？是迦南人、夏人、阿摩利人、比利时人、西魏人、耶布斯人的地方，那就是四王占领的地方。这里面告诉他们，你要经过征战，不是就进去大摇大摆的就在那边享受牛奶与蜜。他们不愿意，他们养成了一个为奴的样子。但因为他们崇尚埃及尼罗河的文化，这个尼罗河流域的那个三角洲，按照时令，按照潮退潮涨，收割非常的顺利。他们那边下海下水就可以捞到鱼，他们崇尚这个埃及人那一种文明啊，那一种的生活的条件啊，他们却在这个难处，在流浪的时候，他们一对比，倒过来，他们还在回想、追求埃及当时的生活。埃及的生活是什么生活啊？那个日子是不求意义、不分是非、得过且过的生活。但是他们怎么说呢？在民数记十一章第五到六节说，我们记得在埃及的时候不花钱就吃鱼，又记得有黄瓜、西瓜、芹菜、葱、蒜。现在我们的心血枯竭了，除这个玛拿以外，我们眼前并没有别的东西。你看他们说到这个埃及的生活的时候，说到不花钱吃鱼啊，哎呦，还有黄瓜、西瓜，好像一切的东西是那样的美好，是真的吗？我们从经文里面看到，他们被奴役，为了建两座集货城，建这个比东和兰塞，他们受尽了压迫。可能他吃过鱼的，可能也有黄瓜和西瓜的，但是不像他那样的夸大其词，表明有理啊，埋怨有理，埋怨这种单调的子民生活。他说现在我们只有玛拿，天天就是玛拿。他没有感恩，就说我整个生活里面，连我的吃我的喝，神都通过神迹都供应，他没看到的。他们却看到
这个马拉是那样的骨感，那样的枯燥。他们埋怨这个单调的子民的生活，就好像我们教会里面也一样，有些人就埋怨教会那种单调的宗教生活啊，经常就是唱诗啊、赞美啊，啊，最多就是拿几个生日的 party 来调节一下。有些人不体会到，我们一起在挣扎，在经历神，里面有痛苦，有挣扎，互相之间有爱的维系，不断的在里面有话语的供应，生命在成长，有意义，有盼望，有信心。埋怨成为他们的习惯，不是在那个时候开始埋怨，400年的时候我们知道他一直来都在埋怨的。你看看从那个摩西对他们一句的劝告都已经给他们摆我像就他们那种不没耐性，那种愤恨，心里面的那样的苦毒，他们不信任神。埋怨怨言的背后实际就是不信，就是以自己为中心而不是以神为中心的。他们真的是不知道神在带领他们经历了这个旷野，他们要成为他的选民的话，你要学习，你要学习神的心意，神怎么样把他们塑造成为一个合乎心意的器皿，这个要付代价。你说人不清楚他的神的旨意吗？你看从那个从埃及记里面，从民数记里面，我们看得很清楚，神给他们立约，赐下了十诫，给他们礼仪，清清楚楚的，没有说含含糊糊的。但是人怎么样呢？人却在这个律法上面却攥着这个空子，好像这个拉比他们也把他们总结成为613条的那个法令，但是他们也在各个方面来攥空子，包括也叫安息日也会有很多很多好像很仔细的条例，却是在那边掩盖着他们自己不想遵守神。再一次好像马拉利贵要多少收的都刚刚好都满足，你不能贪，他多收多收，第二天太阳一出的时候就花无有，但是他们还在行骗，还在行诈骗。律法里面说清楚，不要欺骗人。他们还造了这个金牛犊，看见摩西的上山还没有下来，他们自己拿了自己的金银首饰，就做了一个金牛犊。神说你不能拜偶像，但是他们却自己亲手的做了一个金牛犊。更重要的严重的就是攻击摩西，有经文这样记载了两次很严重的，一次就是米利暗和亚伦他们毁谤摩西。我们从民数记的12章你好好的查考，你会看到这个米利暗就是或者说是米利就是玛利亚吧，或者翻译成这就是摩西的姐姐，还有亚伦是摩西的哥哥，他们两个居然是攻击神所拣选的替神说话的摩西。米利暗是谁呀？他是先知，他是个女的先知。亚伦是祭司，是大祭司。
你看这两个就代表了当时候的精英分子，居然他们也在这里合起来来攻击摩西。那一个就是可拉党的背叛，他们居然也是这样啊，联合成长老一起来反对摩西和亚伦。最后神借着这个地裂开，把这批人全部吞在地里面去。从民数记第十六章里面有详细的记载，我们从这里也看到了神赐下的律法，他们却明目张胆的在反对。神明显的引领他们，也有明确的规范他们。他们其实也很明白，也彰显出很明白的旨意。比如我们看到这个云彩遮盖着这个会幕，神就在那边同在。但那个云柱火柱在临行的时候，他们就出发。他们通过神迹里面给他们有水有食物，也每次带领他们的行程，为他们的挣扎。这个明明确确的所定出来的行为的准则的守则，也是奖赏罚分明的。你要做得好，你得到恩，你得到赏赐；你违背，你对抗，你就被灭绝，被除名，被赶出他的生命册。你说这个明显的领导不是能不能带来人家更多的顺服吗？而是人的反叛的罪性却没有真正的顺服在神里面。这个明确的指引他们，却有些人却倒过来认为，哎呦，什么都清清楚楚，何必要寻求神呢？或者说神已经看得很清楚了，这是对的，这是错的啊，就中间的灰色的地带啊，我们就不用管了，我们也不需要思考了。问神解了，交给神解决了，何非神决定呢？还在教会里面坐在那边等人家喂饱他，或者说喜欢人家抱着他，喜欢每次都要说好吧，你下个星期来啦来啦呀，希望你来啦，他满足在这样一种状态之中，不必长大，害怕走一个很艰难的十架的道路。我们往往就变成我们简单的一种黑白的两分法的处理问题的方法，好像世界上只有一个白一个黑，反正你不对的，神啊，你明知不对，为什么你不出手？神啊，你不出手，我就出手了，我就可以为自己出气了。但是神却宽容我们，却给我们机会，在最难的时候，神给我们机会；在疫情的时候，神给我们机会；在天还在黑的时候，神就带领我们。宽容何等的重要，所以每一次以色列民在那咒骂、在埋怨、在发怨言的时候，摩西都在全年都伏在地为神来求告，饶恕他们。神怎么评价他呢？神怎么说摩西呢？他说摩西为人极其谦和，胜过世上的众人。这句话何等的重要，何等的安慰，因为神借着摩西来告诉了大家他是怎么样宽容的。
谦和是何等的重要。在难处的时候，在疫情的时候，在教会里面要面对新的挑战的时候，我们当有谦和的心，一起奔走这个难的道路。我们经常在这个困难之中，我们说上帝为什么好像消失了一样，好像你隐藏起来的一样。神啊，你就行个神迹给我们看看，就什么事情的解决。你就是找一个神迹里面，这个姊妹病了，一下子神迹来，他就好了，事情就解决了。我们看到神是用个十灾的神迹来征服了法老，但是以色列人却用十次的悖逆神来回应。神不断地用神迹来供应他们，包括玛拿，包括水，清洁的水。但是他们要求怎么？要求，哎呀，我们需要要肉吃。他们要求的更高。为什么呢？因为他们本身就有一个不知足的心，你再给他的，他也一样会埋怨。求啊，看见神迹就好了，看不见就失望了。这里面正如哥林多前书一章二十二到二十三节这样来教导我们，他说犹太人是要神迹，希律利人是求智慧，我们却是传钉十字架的基督。求神迹不是很好看吗？求智慧不是人人都会求的吗？为什么你偏偏会讲提到是那传钉十字架的基督呢？因为这个被钉十字架的基督乃是给了我们一个新的生命，一个新的盼望，而且是给我们有能力在生命上面抓到了我们的意义，我们的基督给我们的从话语从道里面的能力，我们来面对超出人所谓的智慧。没有信心的话，就是对神失望，就是失去了与神那个亲密的关系。因为信心是源于经历神的磨难的，绝非建立到神迹上面去。我们真的是在埋怨的时候，其实是我们的信心暴露出是那样的微弱，我们会失望，我们会对神失望。但是我们不是靠着神迹来建立我们的信心，乃是经历过神要跟这个四十年在旷野里面所给他们的功课。我看见那个在教会里面一个小小的家庭的教会，传道人被抓，长老也被关，平信徒也要被打散，一个老的信徒抱着这个十字架不忍离去，因为他们要拆掉这个十字架，一个苦难接着一个苦难，一个黑暗再叠上另一个黑暗。有人在那边嘲笑这些信徒是迷信，是无赖，是没用，这是他们不理解他的信仰的力量在哪里。他们不知道这些人后来去哪里呢？他们后来被打散，他们去到别的城市、别的乡村、别的省市，到了山区去做传福音的工作。体会在旷野中体会到
我们的父母那种慈爱的心肠，他的心意乃是要恢复与他的那个亲密的关系，使人真心实意的，即使在最磨难之中，在黑暗之中，也会爱他，而不是靠神迹，不是靠他的能力，一下子可以帮你解决一切问题。这个基督教的作家杨菲利说得很好，他说环顾四周我们生活的时代，尽管有无法无天的强权势力要让人否认上帝、诅咒家人、当苦力、杀害亲朋骨肉，这些都是他们的势力范围之内，但只有一件独在，他们无法强的人去爱他们。但是耶稣基督为我们死在十字架上，即使在我最黑暗的时候，他就告诉了我们，他的能力就要和我们同在，首先更新了我们，让我们和他一起经历各样的难处，成为他要赎造的器皿。最后我们来总结，神不是隐藏了，不是消息了，他一直在看守，一直在带领。不要试探神，从人的利益出发去埋怨神，把自己看作神了。在患难中不是失望，不是埋怨，不是埋怨你的同工、你的朋友啊、你的兄弟姊妹，或者你的叫兄弟姊妹，甚至是埋怨教会，而不是要说你要求一个神迹来解决问题，而是在逆境中感恩，在患难中更认识神爱的心意，神爱的心意给机会我们悔改，让我们坚定的回归到神那个坚定那个信心里面去。所以最后经文再送给大家的经文就是罗马书第五章三到五节，不但如此，就是在患难中也是欢欢喜喜的，因为知道患难生忍耐，忍耐生老练，老练生盼望，盼望不至于羞耻，因为所赐给我们的圣灵将神的爱浇灌在我们的心里。我们同心低头祷告。我们在天上的父，我们在难处的时候我们会软弱，但是你的道、你的话语借着圣灵使我们坚强，更加坚强起来，在新的一年一起跨越这个难处，我们一起在教会里面一起的成长，一起面对，一起仰望。我们在祷告奉主基督耶稣名求，阿们。